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卢哥。然后我在我旁边这个呢，叫做波火，对，他挺智障的，你知道吗？他已经三十几岁了，但是呢，还是像小屁孩一样。好啦，今天呢，小姑她给我翘班，所以说呢，我今天只能自己长进，或是请波火帮我拍一下。哎呦，我们要被放鸽子了，我们出发了，出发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教练，我还没上车哎、欸，教练，我还没上车哎、欸。哇，你们坐另外一台车哦，好好好，谢谢哦，教练，谢谢哦。好好，教练，拜拜，不是，见，想我。哦，我以为我们被放生了。自从上一次潜水到现在，可能哦，隔个快一年了哦。但是呢，我相信我那个潜水技术还是不得了的。船前你会不会害怕？会紧张啊？会紧张，是不是？对。非常不用紧张，好不好？因为还有轩轩在。六块鸡，哎呀，他们两个哎呀，快点上车了啦，教练在等的啦，教练你在等的对不对？好的啊，对，这两个在拖时间，这两个超会拖时间的。没有，出发，出发。是要去柬埔寨吗？对啊，月薪十万，月薪十万，好期待啊！肾都没了。萱萱，来，这个绝对不是福利时间啊！跟你讲啊，他太白目了，被我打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了。我们几天前去玩那个七蛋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他被我射爆。太过分了！好了，你不要坐我旁边好了，我觉得我会有生命的危险。不想换。对，萱萱坐我旁边比去柬埔寨还要危险。你有潜水过吗？浮潜而已。浮潜而已。对。所以你气瓶也没有背过？没有。我跟你讲，真的很酷，你知道吗？你在水里背着那个气瓶，然后可以在水里呼吸，等于说你平常在陆地上你是只能前后左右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潜到水里面，你还可以上下。你敢惊？你敢惊？我怕你而已。哎，你把塞给我。太怪。教练，好久不见啊！这是我们今天的船队。对啊。哎呦。不要怕，靠前面。我跟你讲，要穿，要穿啊！哎，没有没有，不用穿，不用穿，不用穿，穿这个不舒服，不要穿。真的啦，萱萱不要穿。哎，你看哦，你水下画面，如果你穿比基尼这样子潜，多漂亮哎！不用穿，真的不用穿。教练对不对？不用穿对不对？这样才有流量。可以，对啊，是可以试试啊。我不是，我不是为了流量，为了流量，我是要看他冷死。教练，你说最漂亮是头朝下，是不是？对啊，跳出去对。戴面镜不要头朝下。不要啊！对啊，会压，会压。教练，教练，看技术好不好？那技术差的人。啊！啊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会怕、欸？不、哦，不要怕。不是有鲨鱼，看。教练这边有鲨鱼吗？有，当然有啊。真假的？对呀、啊，沙子里面的鱼。萱萱啊，你干嘛、啊？萱萱，你会担心哦、喔，你会害怕。远方不要。萱萱，你也惊哦。
晕船啦！别骗了啦，你害怕？你是不是想被我打？哎，不要吐到我装备哦，我还没穿哦。想吐就是想方便睡。先下来是我往你背用力扒一下，你又要吐了。闭嘴啦！闭嘴呀！没有没有没有，头长腰，对，头抬高看前面，来向前大跨步。各位，我已经在海上了，后面是我们，后面就是我们的船。等一下就带各位去看一下这个海底的世界，好吗？因为我现在我的救生衣里面都是空气罐的，那我把空气放掉之后，我就往下去。OK， 那我们准备下去。教练，谢啦谢啦，今天谢谢你跟我们有这样的这么棒的体验。好玩吗？好玩好玩。好玩哦。OK， 好啦，各位，如果说你们想要来潜水的话呢，欢迎来碧见水，好不好？在垦丁这边。OK 哦，教练人超好。好啦，拜拜。Check it up.